启动车辆查看原始油位，汽油油位在1个半左右，更换油泵后不该差太多。按住坐垫卡扣，向上抬起座椅。拔掉座椅加热插头。就是按住这个卡片就能拆出坐垫。保姆急叫成，就问兄弟们到不到位。揭开隔音棉，逆时针旋转，拆下油泵盖，拔下油泵上的插头和油管。这个油管先撬出中间的铁片，再捏住蓝色的胶卡向外拔。拔的时候拿一块抹布遮挡住，避免汽油喷放眼睛及车内。把用过的抹布垫在后面，一会拿出油泵的时候，油会洒到那里去。先拔掉左侧油位传感器插头，再提出油泵。拔掉底部油管，油泵就拆下来了。密封圈也需要一起换掉。把密封圈槽擦干净，再装新的密封圈。接下来按相反顺序回装油泵就好了。装好后，吹干净周围汽油。启动车辆，查看油位正常，发动机运行正常。再次确认油管已卡紧。回装上盖和座椅。换完油泵后，不用编程和匹配，过电脑删一下历史故障就行。点赞加关注，修车有思路。